张社长您好。你好。中新社是不是这里分享一下我们怎么样去做好讲好中国故事。现在格局，世界格局发展正在面临着百年未有之大变局。这个大变局呢，主要是以美国为代表的对全球化的浪潮采取了不同的发展的战略，以美国优先为代表，同时呢又面对中国的和平发展的崛起那么世界呢发展当中呢面临的是合作还是分竞争。那么在竞合关系当中呢，现在面临两方面都面临着严峻的挑战。一方面呢，竞争在加剧保护主义的浪潮在崛起，民粹主义的浪潮也在崛起。在这方面呢，应该说中国呢不断地提出自己的主张，就是以联合国为核心的来进行世界上的更广泛的这个合作。习近平总书记提出了人类命运共同体的理念。从中国新闻上来讲在这样的浪潮当中呢，我们应该怎么样的来化解世界的分歧化解世界上不同媒体、不同人群、不同区域的人对中国的发展的误解应该说呢，中新社在这方面承担着历史的使命，当然也任重道远。中新社呢做好这方面工作的主要是两个方面，一方面自身要讲好中国故事讲好中国故事最核心是讲好人的故事。因为中国改革开放40年现在是新中国成立70年，中国人的精神面貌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不仅仅是经济的增长，中国人还不断的成熟，不断的文明化文明化的程度逐步的提高。中国融入世界首先是人能不能融入世界，所以中新社对外报道在讲好中国故事最根本的一条轴就是讲好人的故事，无论是从贫穷到他的富裕，无论是通过富裕还是到他的自由权利的保障，中新社这方面都在加强报道。这里面的报道的核心呢，就用世界的普遍能够接受的价值观来报道中国的故事。另一方面，中新社讲好中国故事还不仅仅自身要讲好中国故事，还应该引领服务海外华媒体来讲好中国故事。海外华媒体呢，是世界传媒当中格局当中一个非常特殊的群体，它一头连着华社一头连着驻在国的主流社会，一头连着中国，一头连着世界，所以他们对讲好中国故事有特殊的表达的方式和独特的视角，他们对中西文化有深入的了解，对当地本国也对中国的法律环境成长的道路的不同都有所了解，所以他们报道中国的方式也是相对独特的，也更易为西方或者是不同社会的文明能够接受。那么海外华媒体呢，不仅仅是报道中国，它最核心的呢还是应该服务当地，因为它首先的属性是本国当地的媒体。那么在这同时呢，他们对服务中国融入世界应该说发挥了不可替代的作用，让世界更多族裔不同文明不断地理解中国的发展，尽可能地化解外界对中国的误解。我在这里呢代表中国新闻社对海外的华人华侨呢发出祖籍国和家乡人民对你们的问候。应该说70年中国的发展离不开世界各地的海外华人华侨的支持，这个支持不仅仅是物质的，最重要的是帮助中国融入世界，向世界说明中国方面发挥了重要作用。同时呢，海外的华人华侨在服务族裔文化、传播中华文明方面扩大中华文化在世界的广泛影响，做出了不可替代的贡献。祖国和家乡的人民惦念着你们，也非常深情地感谢你们。